疫苗供应不足，所以一出厂马上就被买走了，总位是快到期了。我昨天听那个庄仁祥在讲，我奇怪，他是这种智商不到七十是，所以要找理由要找好一点的，一听两而且白痴的理由。来，留待一电视。上场再跟您请教一下这一次的敬老除职金，那有议员顺势又在提出恢复这个重阳敬老金的自治条例，市长怎么看？那这个重阳敬老金跟这一次的敬老除职金中间到底有没有模糊的地带？我跟你讲哦，重阳敬老金以前坦白讲，那以前是那种选举造势在用，就是他送给你一个红包，里面1500块，那上面有市长叉叉叉，然后里长叉叉叉，你想想看哦。这个什么时代的，还让挨家挨户去发重阳敬老金？坦白讲，我觉得那个时代是，我也非常清楚，那个时代就是选举哈绑状用的，然后说造势，这种怎么讲，建立人与人之间关系的用途。我非常反对台湾的哦社会福利的，放任每个县市自己去加嘛。台湾有很多县市那个重阳敬老金数那金额都不一样，以台北市的财政你知道，当然还进得不是说进不起的，但是那个就是一笔预算嘛。所以这样来哈，但有时候我在议会讲得很直接，我说何必跟大家一起堕落？非法定社会福利，你知道吗？不是国家定的法会社会福利，其实应该有国家统一标准，而不是放任每个县市去加嘛。结果每个县市长知道哦，台湾那公输人不输阵的，一直加一直加，结果就再有子孙了。其实我跟你讲，国家钱就这么多，这一次我们会这样做是这样，因为我的确我们在。因为他没有做节影，所以我省下一些钱。那本来我就要做那个振兴，我想说，哇，振兴不要让随便都让商家在用。这个振兴的过程是不是可以促进整个台北市的城市的数位化？所以才有这个计划。所以这样来哦，议会礼拜三要讨论这个，但是我跟你讲哦，议会不得为增加预算之法案，因为这是违宪的。所以你通过，我还是跟你呼吁。来，东森。上想请教一下，你怎么看？就是我国自购的将近600,000剂的 A Z 疫苗，效期只有24天，只有到11月底。那现在就是有地方政府有一些议员就呼吁说，这个采购的合约应该是要公开的。就你的医学专业来判断，就是采购疫苗这个效期只有1个月是常见的吗？指挥中心说是因为这个疫苗供货不足导致的，你怎么看？啊，这常常是啊，有时候我都很希望我很笨，你知道，听不懂在讲什么。可是我一听就知道那很离谱。你想想看哦。疫苗供应不足，所以一出厂马上就被买走了，总位是快到期了。我昨天听那个庄仁祥在讲，我奇怪，他是这种智商不到七十是，所以要找理由要找好一点的，一听两而且白痴的理由。如果是疫苗供应不足，你工厂一出来就被全世界抢光了，总位是快要到期了。啊，其实是这样的，有时候认错就好了，那啰里吧嗦讲一大堆干什么？